咱今仔要来看，咱要来看启示录第4章啊，请咱掀开咱的圣经启示录第4章，咱要对第1节看到第11节啊。启示录第4章第1节看到第11节。这个以后我观看，我着天顶有门开落。我头一摆听起好亲像吹号的声音，对我讲：“你到我遮来，我要将以后必成的代志指示你。”我立刻互圣灵感动，看见一个宝座安置伫天顶，各一位坐伫宝座顶，看迄个坐着的，亲像碧玉甲黄宝石，各轻围着宝座，亲像绿宝石。宝座的周围各有24个座位，其顶坐着24位长老，身穿白衫，头壳顶面戴着金的冠冕，有闪点，声音雷风对宝座中发出，各有7点火灯，伫宝座前点着。这7个灯就是上帝的7灵。宝座前好亲像一个玻璃海，亲像水晶。宝座中甲宝座的周围有4个画面，前后偏体拢满了目睭。第1个画面亲像狮，第2个亲像牛犊，第3个面亲像人，第4个亲像白鹰。4个画面各有6个石鼓，偏体内外拢满了目睭，因入面无停的讲：生在，生在，生在，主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知者。每摆4画面将荣耀、尊贵、感谢归予迄位坐伫宝座顶、活到永永远远者的时阵，伊24位长老就伫这宝座的面头前敬拜伊个活到永永远远的。我将因的冠冕放伫宝座前，讲：阮的主，阮的上帝，你是配得荣耀、尊贵、权柄的，因为你创造了万物，并且万物是因为你的旨意受创造而有的。咱今仔日刷落去咱要看到就是讲说启示录的第3部分的第3部分咱来看讲这个表个伫第1章第9节到20节伫这个表的倒边遐，咱看到伊是所看到的代志然后第2章到第3章，咱用3礼拜去看的时阵，这是讲到现在的代志，就是讲到基督到教会然后最第4章开始到落尾是要讲到将来必成的代志这是也未发生的代志，讲到基督甲伊的国度。当然伫遮内面有讲到7个印、7个河童、7个奥妙、7个金碗、7项末后的代志，这是末后的就是大灾难然后上主耶稣要来建立了伊的国度这是咱看这个规个今仔日咱要看的是讲到天顶所有的代志天顶所发生的代志约翰伫遮伫头前第2章第3章，伊看到主耶稣基督国我荣耀的主伫教会，还是讲伫7个顶台按遐咧行，就是伫教会中第4章开始咱看到伊就换了这个景象无再伫地上乃是啥物起到转到伫天顶转到伫天顶。所以圣经甲咱讲啥物天顶伊讲到天顶的时阵就是咱所讲的天堂就是保罗伫哥林多伫后书第12章讲到上帝灵将伊甲咱互伊去到看去
天顶的代志啊，看到一个乌比的代志啊。虽然伫哥林多后书，伊无讲是伊啊，伊讲我知一个人啊，我知一个人，伫信我，还是伫伊信赖我，毋知影啊。但是伊所讲的是讲去到第三层天啊。伫圣经咱读的时阵啊，约翰啊有一个声音嘛，圣经讲你爬到我遮来，伊讲伊就看到天的门开了门开了啊。孤单伫这个所在啊。启示录孤单这个所在讲到天顶有门啊，天顶有门啊。其余咱若看的时阵啊，伊讲天开了，只有遮讲到有一个门啊。所以伊看到伊是看到什么呢？伊看到是看到宝座啊，就是上帝啊，还是天顶的宝座室啊 ，throne room 啊，就是上帝伫遐啊，坐伫伊的宝座顶面啊，宝座顶面啊，所以。圣经讲，伊到这个是第三层天啊，即马第三层天啊，因为有头一层，有第二层，有第三层啊。头一层天啊，我通讲是这个大气层啊，就是咱所看去咱所看去然后第二层天啊，就是更较悬啊，就是太空啊。当然太空只有少数的人有通到太空太空人去到太空但是圣经讲，也阁有一层呢叫做第三层天就是咱所讲的天堂所讲的天堂昨晚我咧甲这个这对夫妇咧讲话的时阵因就问讲我问一下基督徒离开世间了后咱是去倒啦？是去天堂嘛？去天堂嘛？咱的身躯到底是怎当然这是讲到末世所发生的代志那按照圣经的记载咱人离开世间的时阵是去到倒啦？到乐园讲到乐园当然主耶稣也是伫乐园内面但是个真正的天堂欠彩是将来才会去将来再去亲像无信主的人若离开世间伊是到阴间毋是去到地狱地狱是到第差不多19章、20章，咱遐会看到所以天堂到底是什么真侪人其实世界所有的人大部分的人拢有一个观念，讲什么要去到将来离开世间就去到天堂但是这个天堂到底是什么遐到底有什么当然有真多的讲法但是咱看到约翰伫遮，互咱稍微看到天堂的景象是什么当然，伊所看到的毋是真古的天堂乃是天堂内面上帝的宝座上帝的宝座。伫第2节伊讲互圣灵感动圣灵按遐感动伊的时阵伊讲我入去互圣灵感动伊就看起这个宝座，所以圣灵感动伊的时阵伊就看起这个异象。当然，约翰的人也阁是捌无倒咧但是伊伫灵内面就去到天堂伊讲到我遮来，所以毋是伊本身而是讲说伊的实体去伊的实体也阁是伫地上所以伊看到什么咱今仔对3方面来看，头一方面就是上帝宝座的荣耀上帝宝座的荣耀伫本章内面第4章宝座这个字出现12摆宝座这个字出现12摆所以咱看到这章的主题是讲到宝座咱若看第5章的时阵咱下礼拜会看是讲到羔羊伫遮其实你若看启示录又讲到上帝的宝座，然后有讲到羔羊的宝座上帝的羔羊的宝座，所以这两个观念咱像你若来读的时阵读启示录，你看到这个观念是丰富什么？是2条平行的线来贯通全本册所以到22章。第1到第3节的时阵，咱就看到讲上帝甲羔羊的宝座，到遐就讲到上帝甲
羔羊的宝座，所以这两个就看咱阵合起来啊。伫圣经伫本册内面啊，上帝的宝座这个字啊，出现36摆啊。伫第4章就出现12摆啊，但是伫其余几本册内面啊是36摆啊。讲到上帝的羔羊的时阵啊，是28摆啊，28摆啊。所以伫遮讲看到约翰看去这个宝座咱真熟悉的这个宝座啊，是伫希伯来书第4章16节这个宝座咱唔知记得袂啊？是啥物款的宝座？圣经讲是施恩的宝座前伊讲咱有法通到施恩的宝座前这个施恩的宝座甲这个上帝的宝座是毋是同一个宝座呢？有无同伫希伯来书伫讲施恩的宝座，咱有法通到上帝施恩宝座前，按遐来求祷按遐来甲祈祷，咱就要得到恩惠，做咱随时的帮衬伫遮讲到这个宝座伊是讲到审判的宝座伊讲到审判的宝座，因为咱伫遮又讲到有闪电有声音有雷风所以这跩是真大声，真惊人的声。这个是咧代表什么？这个是一个审判的宝座。所以当约翰看到这个宝座的时阵伊特别看到伫宝座前面有一位坐着当然咱知影这位就是什么？天父上帝天父上帝坐着坐咧讲到伊坐咧是咧特别是咧强调上帝伊是掌管万有的掌管万有一切所发生的代志拢伫伊的手中甚至伊统管万有这样互人看到讲上帝的上帝坐伫审判也是要对伊而出所以这个宝座有法通讲这是宇宙上帝发司令的这个所在command center 上帝发司令的所在甚至是伊的刑罚还是叫做伊的审判是对这个宝座而出第4章第5章咱看到天顶的宝座的时阵，第6章开始到第18章咱就看到上帝的怒气的生气就发作伫地上按遐来审判但是咱未看审判的时阵互人看到讲什么？这审判是对上帝而来审判是对上帝而来我记得伫撒母耳记上讲到上帝约柜受掠会记得袂因要甲非利士人按遐征战的时阵以利的2个囝就将上帝约柜甲伊赶出去赶出去的时阵，以色列人大家真欢喜大家喊讲上帝约柜来，阮在世会赢。当伊甲非利士人拍的时阵因战争因输毋但输这2个这以利的2个囝伊就按遐死去甚至敢若约柜受掠咱会记得这段经文受掠的时阵伊就将约柜囥咧因叫做大棍就是因所敬拜的神的庙内面隔日起来伊看到因这个非利士人的大棍这摇上就按遐拍落来拍伫第约柜的面头前因搁再淹起来第2日早起看也是搁再拍落去伊的头伊的手拢总直去所以做人真惊非利士人真惊，因为毋但安尼因的身躯去生什么生疮所以讲哎呀，这个上帝以色列上帝约柜实在是真惊人伊讲咱就该刷去别地所以因刷去另外一个城市一个城市相反拄着灾害所以因就讲说要该刷去另外一个城市等于上帝约柜到这个城市的时阵怀人就出来讲你袂做你将上帝约柜摕来，所以路边因去问因讲阮就怎样来做伊去问因的跩首领还是讲这因的跩祭司，伊说讲咱就献祭，甚至将这个约柜该还什么还给以色列人该骑咧牛车咧一只牛这个牛车若直行到以色列的地
意思是什么呀？这个灾厄啊，是对上帝来啊。那不是啊，啊，像迄只牛啊，迄只牛那拖迄个牛车，那行到别地去啊。意思个呢，这个灾厄啊，不是对上帝来啊，是啊超度坎的啊，是拄好发生的。所以啊，约翰啊，伫这个所在啊，伊也是爱互人看到一项讲说，伫刷落去啊，第6章到18章啊，所有会跩啊发生的会跩大灾难啊，唔是超度坎发生的，跩大灾难啊，唔是因为人为创的啊，乃是什么呀？上帝来啊！啊，这个是上帝要来刑罚全世界啊所有的人，所以就互人看到啊这个所在啊，咱注意啊啊这个宝座啊，当约翰看到的时阵啊，伊就来形容啊啊，咱看到伊形容的时阵啊，伊无形容坐伫宝座顶面上帝的形象到底伊是什么形象啊？咱知影圣经讲上帝是灵啊，无形象啊。所以约翰啊，伊形容的时阵啊，伊是形容，伊就用3款的宝座来形容伊所看见啊，3款的宝座啊，伫第3节伊就开始形容啊，伊讲什么啊？这个亲像伊看到，伊看伊个坐着的啊，亲像宝座，亲像什么啊？白玉啊，啊，亲像，所以这个字啊。啊，伫启示录内面啊，常常出现啊，亲像什么，亲像什么，亲像什么，互人看到这个是什么？是象征性的啊。因为伊刚才伊无法通形容伊所看见的物件，所以伊就用什么比例啊，还是讲这对比啊，啊类比啊，啊物件来讲啊。头一项啊3方面啊，第一，伊讲亲像碧玉啊，啊碧玉啊，伫启示录内面啊，伫21章。落尾也是会阁讲一个啊，21章11节、18节、19节，拢有提到啊，有提到上帝的声啊。其实这个啊，碧玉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讲到荣耀啊，啊，因为21章讲到声中有上帝的荣耀啊，伊的荣耀亲像极宝贵的宝石啊，好亲像碧玉啊，啊，伊讲明亲像水晶，所以碧玉啊是代表什么啊？代表上帝荣耀，还是讲代上帝的圣洁啦？啊，上帝的圣洁，王宝石啊，啊，亲像火啊，是表明上帝的公义啊，上帝的公义。因为伫希伯来书第12章29节有讲什么？咱的上帝乃是烈火啊，所以用这个王宝石啊，红的宝石啊来表明上帝的公义。然后第3，伊讲又看到亲像金啊，亲像绿宝石啊，所以绿色啊是天然啊，天然界啊，咱所看起的最第最啊是绿色的啊，啊绿色是真水的啊，一款的颜的色啊，所以代表什么啊？上帝的温柔啊，伊的仁爱啊，所以伊看到这物件，原来就是看到，伊无法通形容这位坐伫宝座的人什么，但是伊有法通看到伊的荣耀啊，看到伊的圣洁。啊，伊公义啊，再来做代表啊。然后伊讲有一个king啊，啊king啊是讲到上帝人面啊。咱会记得啊，伫创世纪啊，拿亚的时阵啊，上帝灭了全世界啊，用水洪水灭世界的时阵啊，伊就将这个king啊摕伫遐。这个king是什么啊？什么记号？就是讲上帝袂阁再用洪水来灭世界。这是讲到上帝的温柔啊，所以约翰所看起啊，伊描写伊的重点啊，唔是上帝的形象啊，伊的重点是什么？伊看到上帝的荣耀啊。当然啦，因为上帝无有形象啊，是看到真荣耀的光明啊，真奇妙的光明。这是看，这是头一方面啊，咱看宝座啊，宝座的荣耀。第二啊，咱看宝座的周围啊，的一个现象啊。宝座的周围是什么呢？伫第4节来讲开始啊，伊其实伫遮伊有几项啊。头一项伊看到有长老啊，几位啊，24位长老啊。然后伊看到有闪电啊，伊听到有声音啊，
伊听到有雷锋啊，然后又看到有7站顶啊，7个火顶啊，然后又看到什么啊？深海的玻璃深海的玻璃，最后就是有4个画面啊，有4个画面啊，所以这是伊所看去伊所看去所以有24个场路24位场路然后伫补助的有伊边头有4个画面，有4个画面，然后有一个坑有坑，然后有7站顶火顶然后伫边头规个涂骹是看咱做什么玻璃海同款有玻璃海同款所以4个画面咱会一个去看头一项是讲什么？坐伫迄个宝座顶面的宝座顶面为着维设这个上帝的宝座有24位场路有24位场路到底这24位的场路是一水呢？24位的场路是啥呢？圣经讲因是什么？因是穿着白衫然后头戴什么？金的冠冕金的冠冕，因伫遐咧敬拜上帝因咧敬拜上帝。到第5章的时阵咱会看到因将上帝因将信徒的基督以做香芳香安遐来献祭献予上帝然后伊做长老其中一位伫遮来鼓励约翰然后伊也有到第7章的时阵，长老也是来解释做异象，所以到底长老到底是啥做长老是啥我看到有一个这文章伊讲到这个长老至少伊讲有13款的解释13款的解释真多当然咱无要讲犯罪最第主要的有讲几项头一项是讲这24位长老其实就是天使啦24位长老是天使个所以但是天使伫圣经内面是毋是捌用长老这个字来指天使毋捌咱毋捌看到然后这长老讲伊头壳顶面有啥物有顶冠冕伫圣经内面咱也是毋捌看到讲有冠冕上属予天使有天使然后伫第5章第11节的时阵咱有看到讲伫遐有讲到长老甲天使所以意思这两个什么毋是做一个又该分开所以这个甲无识甲有一个难题第二款是讲这是什么是以色列人的代表，是代表旧约的以色列人啦因为因穿白衫这个白衫就是这是所穿的这是所穿的然后伫旧约有讲到这是的时阵大别将这是该分做几班分做12班分做24班的这是所以讲伫遮讲到这24位长老就是咧讲到以色列的代表然后有另外讲法是讲无这个是旧约甲新约的信徒的代表啦旧约是代表是12因为干旧约以色列有12个支派所以是12然后新约呢新约有12个使徒所以12加12等于24所以是代表旧约甲新约会做信徒伫上帝面头前然后刷落去另外这个是讲我这24位长老是代表教会就是整个的教会的这个代表看哪是咱讲代表呢因为第4章开始咱看到到第6章当有大灾难的时阵以色列人也搁伫4章以色列人伫4章然后伫大灾难内面有真侪以色列人来信主甚至
照保罗伫罗马书讲的，以色列全家拢要信主啊！以色列全家拢要信主。第7章，咱会看到有144,000个人啊！啊，这是什么啊？这就是代表以色列人啊！伫西章啊，因信主了后，因才去传福音嘛。所以伫大灾难的时阵啊，也阁有传福音嘛。但是啊，伫大灾难的期间啊，教会已经无伫底了，因为已经被提了。所以第4章啊，我能讲伫上帝宝座到顶面的24位长老，就是代表教会的信徒，因为已经被提到天堂去啊。啊，所以这主要啊是讲，因为因头壳伫什么啊？因伫冠冕啊，好，因伫冠冕啊。啊，这个冠冕啊，伫启示录内面啊，常常出现啊。这个观念真重要啊，常常会讲到冠冕啊。但是啊，这个冠冕有2个字啊，伫原文啊有2个字啊。这个是叫做 diadem 啊 ，diadem 啊，这个 diadem 是什么啊？就是讲到啊一位君王啊，君王伊所戴的这个冠冕啊，啊，伊是底下有权力啊，啊是有权能啊，伊是咧掌管的啊，啊，伊是做王咧管理啊，所以这个是王的冠冕啊。啊，另外一个字啊，叫做 Stephanos 啊 ，Stephanos 是另外一个字啊，也是翻译做冠冕啊。那这个冠冕啊 ，Stephanos 的冠冕啊，是用伫旧约，还是讲伫新约的期间啊，啊，伫种叫做希腊啊，希腊迄个时阵啊，啊开始啊，特别伫哥林多的所在啊，因有一个叫做亲像咱现主时啊，的一个奥林匹克啊，啊，咱现主时啊，奥林匹克才加无偌久人啊，啊，讲奥林匹克是按雅典开始的啊，按雅典开始啊，但是这个哥林多的这个是雅典啊，伫雅典以前啊，就开始有一款的比赛啊，比赛的人啊，啊，因是奥林匹克的前身啊，所以做参加比赛的人啊，当因赢的时阵啊，伊互伊也是一个冠冕啊，这冠冕是用什么创的啊？是用血创的啊，啊，是用血啊，啊，其实啊。啊，我最近啊，咱奥林匹克的时阵啊，啊，日本的奥林匹克啊，我就看到有一个文章啊，就讲到奥林匹克是开始啊。伊讲奥林匹克开始的时阵啊，怀赢的人啊，是干啊，戴冠冕啊，就是用血啊创的这个冠冕去戴啊。唔知到18几年啊，啊，唔知到第时啊，伊才开始用什么金牌啊、银牌啊。啊，甲铜牌啊，来送分发互迄位赢的人。较早逐个人就是戴一个用血创的这个冠冕啊。所以这个 Stephanos 意思就是这个冠冕啊。得胜者啊，因就安遐得到冠冕。所以啊，就是讲说，这个历史的人啊，因有冠冕啊，这个冠冕唔是咧啊掌管的，因乃是什么得胜的啊。所以。然后，咱若看规个启示录啊，讲到虽然无真清楚的讲，耶稣基督啊，还是讲基督徒被提了后啊，伫天顶咧创啥啊，伫天顶咧创啥啊？2018年的时阵啊，啊，我伫叫做拜日早起啊，的圣灵主日哦，我讲关于末世论啊，末世论就讲到被提的代志啊。所以信徒还是教会被提了后啊，伫地上啊有7年的大灾难啊。但是信徒被提了后，伫哥林多前书遐有讲啊，咱要徛伫耶稣基督的审判台前啊。虽然是用审判台前啊，但是这个审判台前，耶稣基督的审判台前啊，其实是一个什么啊？颁奖啊，啊，就是要将冠冕，啊是将赏赐互基督徒。所以咱啊被提了后啊，伫天堂啊，伫天顶甲主耶稣相拄的时阵啊，然后咱会去到天堂去啊，伫遐有要颁奖啊，就是讲咱伫世上所为主所做每一项代志啊，咱有得到冠冕啊。所以咱看到24位长老啊，因已经有冠冕哦，意思是啥物啊？因伫基督台前啊，因
有审判了，还是讲颁奖了咯啊，所以因有法通抵伫遐啊，所以因送款啊，也是穿白衫，代表因是什么？已经得到荣耀啊，所以才有几个解释的方法解释啊，所以较有法通接受的啊，当然咱无真清楚啊，头一摆我有讲到了，讲启示录有真侪叫做相近的代志无无真清楚啊，但是大概是安尼然后伫第5节咱就看到有跩声音有闪电咯，有大声咯，雷锋咯伫出埃及记19章16节咱会看到有一款的声，就是当摩西要去到山顶西奈山去摕上帝什么10条诫的时阵，有看到跩声，跩声是什么？就是要互人看到上帝的威严甲伊的力量威严甲伊的力量然后伫希伯来书12章咱看到跩声，就是讲到上帝要干要审判，上帝要审判。然后伫大经有7盏灯这个7个灯是什么就是伫第1章有讲这7灯就是上帝的7灵不是7个灵乃是上帝完全的这个灵然后伊有这个玻璃海这个玻璃海就是表明看起来看那阵是真透明真大真大，可能看到讲这个上帝这个什么伊的宝座的所在是真开阔互约翰看去的时阵有法通感觉讲看去讲伊甲宝座也阁是3里真远伊的距离真远互约翰无法通来到这个审判台前还是无法通来到上帝的荣耀的头前所以其实约翰这个时阵伊也未假信的是伫伊的灵内面看到上帝的荣耀，但是人无法通徛伫上帝的荣耀当中是不是因为安尼真有可能因为安尼主耶稣就改变咱的身躯所以将来咱的身躯改变的时阵咱才有法通生活伫上帝的光明当中光明当中所以刷落去咱会看到什么伊阁看到一项是什么有死的画面咱有看到有死的画面，这个死的画面是什么？其实死的画面就是天使就是天使。对于创世纪到启示录内面拢总66本有34本有记载了关于天使的代志所以这个天使咱也是相信伊是灵界伊是上帝所创造的因是干灵体所以因无血肉之身躯然后圣经咱讲天使因无嫁无娶，然后天使也无性别咱常常伫这边我有一个图咱常常看到的天使这是用囡仔来互人看到其实无拄这是人想出来圣经跟人讲上帝因是灵体都灵体，但是有时阵咱会看到有时阵未看到天使的数目是什么千千万万千万万的这个什么的数目当然咱若看到启示录第10几章的时阵12章11章12章遐咱会看到魔鬼伊当伊坠落的时阵伊就将天使1/3的天使伊甲伊带派也是1/3的天使军队伊按遐来称做魔鬼所以魔鬼本身伊是天使，伊是叫做坠落的天使然后天使伫圣经内面有讲到几落款的天使头一个是叫做天使长伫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第4章有讲到天使长的声音英文叫做 Archangel 这天使长有几位圣经无清楚但是有一位伊有名叫做米迦勒迈克啦米迦勒米迦勒的意思是什么？
上啊是亲像上帝啊，这个米迦勒啊，也是代表上帝伊是甲魔鬼甲恶魔伫遐来征战的咱看到伫但以理书第9章米迦勒甲天使长按遐来征战然后但以理书第12章讲到米迦勒是咧看顾咧照顾以色列国的这个天使然後伫啟示錄內面，咱也看到米迦勒甲魔鬼按遐來征戰所以伊是一位征戰的樣的第2款的是叫做基路伯基路伯伫聖經內面稱做什麼榮耀的基路伯榮耀的基路伯這基路伯其實伫聖經內面常常出現了幾落擺希伯來書有講然後咱若看聖經伫創世紀頭一擺來出現來出現這個基路伯是第幾章第3章創世紀第3章是人犯罪對無亞當夏娃犯罪當因犯罪了後的時陣上帝就將因對伊甸園趕出去上帝就講咱就將因趕出去免得因伸手來挽迄個生命樹的果子閣食因若食落去因就敢若永遠袂死所以將亞當夏娃趕出去的時陣聖經講伊就上帝就差派基路伯按遐來看顧還是來收掉來收掉這個生命樹的道路互人就是亞當夏娃袂閣再掠來所以咱看到這個基路伯伊有敢若保護上帝聖潔一款的工作然後佇以西結佇出埃及記25章的時陣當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時陣上帝佇西奈山向摩西來頒布10條誡然後其中一個也是叫以色列人要怎來做充分做什麼做這個叫做 tabernacle 啦要怎來充約櫃咯這個約櫃甲內面會做釘鞋咯會做釘舌餅會倒咯然後伊的萬看要怎來做攏總聖經甲人講是對天頂上帝予伊上帝予伊所以摩西就甲以色列人伊就將這個會幕規個該建立起來當然佇會幕內面最重要的是什麼佇至聖所內面有一個死死角角伊是叫做The Ark of that Covenant 就是約櫃約櫃約櫃有法人講這個約櫃有一個掛伊個掛就是施恩座然後佇這個坎的這個掛的頂面有創兩個什麼兩個像兩個用銅創的像這像是什麼就是兩個基路伯因為十個天開到佇聖殿的時陣所羅門創聖殿的時陣相反佇這個約櫃頂面的這個創天使就是基路伯的天使伊的十個是掀開一個十個佇會望着壁了迄一個十個甲另外一個天使的十個會相連然後迄一個十個也是佇迄一個壁所以規個有兩個基路伯然後基路伯底下是幾個十個咱若看到天使幾個十個咱講是兩個咱所看到的計是兩個十個但是你若看這個佇這個約櫃頂面的基路伯有4個十個有4個十個兩個十個天開兩個十個伊食堪伊家己然後佇以西結書以西結書第1章咱有機會咱去讀以西結書第1章以西結相反佇靈內面伊看到這位上帝的榮耀伊佇遐所講的所描寫的這個4個畫面
啊，甲伫启示录描写的4个画面，真多真长啊，真多真长。但是你若要看上帝啊，会个宝座啊，是伫但以理书啊，但以理书啊，伊也是有一个真什么，也是有讲啊到但以理看到呀，啊，甲启示录看到啊，真丰富啊，真长啊，所以伫以西结书第1章的时阵啊，讲啊到这个基路伯啊，啊，基路伯伊有一个真特别的现象啊，就是伊的面啊，伊的面啊，伊的面是什么啊？这个面啊，伊有4个面啊，这个是狮的面啊，然后有牛的面啊，有人的面啊，甲这个鹰的面啊，伊有安尼面啊，所以基路伯啊，伫遮所讲的这个基路伯啊，伊有啥物啊？伊有伊的啥物舌骨啊？伊有伊的舌骨啊？有几个舌骨啊？有4个舌骨啊？有4个舌骨，所以这个是基路伯啊。然后刷落去啊，就是撒列弗啊，撒列弗是天使的一款啊。伊的意思是啥物？真尊贵甲喷烧啊！这个撒列弗啊，伫圣经内面啊，只有出现一摆呢只有出现一摆啊，就是伫以赛亚书第6章第2到第3节以赛亚书，当以赛亚伫圣殿的时阵啊，伊就看到上帝的异象啊，然后伊就看到撒列弗啊，伫遐咧爬啊，伊就撒列弗就伫遐咧讲咧伫上帝面头前啊，无停的讲啥物啊？圣哉，圣哉，圣哉圣哉，圣哉，圣哉。所以有法人讲说啥物撒列弗啊，伊特别啊，就来表明上帝的圣洁啊，因为伊讲到上帝是圣洁的上帝是圣洁的这个是第3款第4款就是我昨仔所讲的另外一个，就是4个画面这个4个画面4个画面是基路伯还是撒列弗咱唔知影因为伫以西结伊有讲到伊有4个面伫4个面撒列弗有几个舌骨有6个舌骨撒列弗是6个舌骨因为伫以赛亚书伊讲伊用2个舌骨来遮伊的面2个舌骨来遮伊的骹2个舌骨来爬向所以基路伯有4个舌骨，撒列弗有6个舌骨但是咱若看到启示录的时阵讲这个4个画面搁再无同因为启示录的4个画面伊有基路伯的4个面但是伊有几个舌骨伊有6个舌骨所以有6个舌骨，但是伊是基路伯的面6个舌骨，所以有人解经家讲，欠在这个4个画面是无同的这个什么无同一款的天使但是天使是毋是搁等这几款咱唔知影因为圣经无讲伊有讲的然后有讲这种物件然后圣经有讲到天使的名无？有昨晚人讲这个叫做米迦勒伊是天使长然后搁有另外一个天使咱较上捌底是叫做什么名是叫做加伯列Gabriel 加伯列是什么伫但以理书的时阵上帝差伊去甲但以理讲话去来将一个信息互但以理这信息是甲上帝的计划有关系然后伫新约咱看到撒加利亚撒加利亚是4岁约翰的老爸当伊伫圣殿内面咧烧香的时阵上款伊拄着什么这个天使加伯列向伊显现讲该讲到4岁约翰要出世的代志然后玛利亚上款
加别列也是向伊显现，讲到伊要生家是要什么啊？这个是要成做上帝这个是上帝的囝。所以咱看到加别列呢，加别列有法通讲伊是这个什么传信息的天使伊传信息伊将上帝信息安遐特别传互人了这个信息甲上帝规的计划有关系这个是第二个天使，伫圣经内面有名的伊名出现了。第三个你猜啥第三个伫以赛亚书14章第12节有讲伊的名是叫做咱英文名咱大家较熟啦叫做 Lucifer。OK， 罗西弗Lucifer Lucifer 的意思是什么呀？是叫做光亮者也发光的这个当然这个 Lucifer 罗西弗伊就是什么？就是咱所讲的魔鬼，还是讲撒旦就是撒旦的这个魔鬼头伊是魔鬼的头伫以赛亚14章甲以西结书28章有讲到一位一位 Lucifer 伊是叫做晨星就是神星神就是早起星就是伊是光明的伊是上帝所做的一位天使有法通讲伊是天使长伊是天使长有可能真有可能伊是一位基路伯伊是一位基路伯伫基路伯当中应该伊是最因的头最头伊是最底有智慧最底水的一位伊伫上帝的宝座的边头但是伊伊违背了上帝因为伊骄傲伊要亲像上帝相款所以伊就坠落上帝就将伊对天堂还是讲伫伊的所在的天顶带赶落来，所以伫世上所以伊现主是什么？伊伫世界的王伊是咱现主是世界的王伫天空中的掌管者，所以伫圣经内面有3位天使有名这位是这3位内面有一位是魔鬼所以这天使因唔是全能的所以咱就会记得一项因唔是全能只有上帝才是全能的魔鬼伊知影真多但是因唔是全知的伊唔是逐项拢知影真多物件伊唔知影真多物件伊知影真多物件伊唔知影所以伊无法通甲上帝来比所以伫启示录咱有法通看到讲魔鬼虽然真叫做有权势有权力来控制规个世界，但是有一日伊要安遐来失败上帝还是基督耶稣要将伊带添咧黑暗内面所以说落去咱来看天使到底伊的任务是什么有3方面头一方面伊是树立伫上帝面头前伊是咧来敬拜上帝咧来阿罗上帝然后伊也咧执行上帝所爱因做的代志包括审判再来到第7章咱会看到上帝审判对不住这是天使按遐来什么来视听的所以第二天使其实是咧侍奉基督的特别当主耶稣是世上的时阵伊降世为人的时阵天使就扮演了一个真重要的角色耶稣要降生的时阵是天使来报好消息的天使伫遐来唱佳音然后天使来保护主耶稣基督天使按遐来侍奉主也是讲当主耶稣基督伊伫克西马尼咧祈祷的时阵伊流汗流什么圣经讲亲像水安尼流出来然后伊祈祷了的时阵圣经有讲天使就来帮助伊所以了主耶稣过活的时阵也是天使来宣告然后
主耶稣升天了后啊，也是天使来有言讲主耶稣，恁看到主耶稣怎啊升天啊？伊原在要安尼来啊。第三，圣经也人讲啊，伊是咧来侍奉咱信徒呀伫希伯来书第1章14节伊讲啊，伊讲天使兼毋是拢是服役的啊，服役就是咧帮衬人的咧侍奉人的啊。因是奉差遣为迄个要承受救恩的人效力嘛。所以啊，咱做基督徒啊，有天使啊，咧替咱效力啊，有天使啊，伫遐尔咧保护咱啊。所以咱逐摆听到这个叫做什么？保护的天使啊 ，guardian angel 啊。伊讲你有 guardian angel 无？咱相信啊，咱每一个基督徒拢有一个什么？有一个叫做 guardian angel 就是这个天使啊，咧保护咱所以其实你若看圣经啊，第诗篇啊，第8篇啊，讲到上帝创造人的时阵，叫人比天使干啊微小一点啊。所以咱甲天使比起来啊，咱是较大是较小微小一点啊。看到那一点啊，因为伊平常较有力啊。伊的力量真大伊有智慧真大，伊有法通做真多代志，咱人无。但是上帝啊，对人的计划啊，比对互天使的计划啊，更加高尚啊。因为上帝啊，上帝听人啊，比听天使。你看天使有坠落无？有犯罪无？有啊。人有坠落犯罪无？也是有啊。上帝有为着人来备办救恩无？有啊，主耶稣基督来，互人有法通得到救啊。上帝有为着天使来备办救恩无？无啊。所以上帝救恩只要救人啊，毋但救人啊，上帝的灵要来改变咱啊，互咱拿来亲像主耶稣基督，甚至将来啊，咱的身躯啊，咱这个身躯要改变啊。要有耶稣基督荣耀的身躯我问你，你想主耶稣荣耀的身躯，甲天使因荣耀的身躯比起来，倒一个倒一个较贵啊？倒一个较水啊？倒一个较宝贵啊？当然是耶稣基督啊，对吧？因为耶稣基督啊，天使啊。因看咱从无一个肉体啊，因无身躯啊，耶稣有身躯。将来你我信徒，咱要有耶稣的身躯，咱要有耶稣的荣耀，甚至圣经甲咱讲，咱要有上帝的性情最近我咧读一本册读袂了咧真高300几伊有一个观念真趣味的一个观念嘛伊讲伊讲有真多有一个圣经学者其实较早就有咧讲到人啊，咱是比天使微小一点但是将来咱要比天使较大干因为咱的生命，咱的身躯要改变了圣经讲咱要拿亲像主耶稣基督所以伊用这个理到这阵我读了的时阵，我也阁无法通来接受咧，无法通来接受。但是并毋是讲，因为我这是新鲜的一个观念但是我就慢慢去看像伊讲伊用英文叫做 deification deify 就是讲会变做上帝啦。伊讲咱人个基督徒后摆会甲上帝相显示约翰有讲，伊讲咱现主是怎咱毋知影，但是主耶稣显现的时阵，咱要亲像伊所以伊咧讲咧其实有另外一句，有另外一个理较有法通，咱有法通接受是叫做什么荣耀上帝拯救咱的时阵咱称做义然后咱会诚信然后将来咱会得到荣耀叫做 glorification。所以伊讲。当然，伊讲到咱会甲上帝相毋是甲上帝，毋是甲三位一体的上帝相迄款的上帝，这个是无门教无门教的教导讲人无门教你信无门教的时阵当你死了后
你会变做神啊，你会变做甲上帝相啊。但是伊这个观念是讲，咱毋是甲上帝，咱无法通甲上帝比啊。但是咱干呐，咱会比普通的人啊，更较关一级咯。因为咱有耶稣的性情啊，咱有耶稣的生命，咱有耶稣的方式，还是讲说的这个身躯啊，荣耀的身躯。所以因为安尼啊，将来咱是比天使较贵啊，咱是比天使较贵啊。莫怪你保罗啊，伫哥林多前书第6章，当伊讲到伫教会有三钱，还是讲说冤家三股的代志啊。保罗伫遐用严肃的话讲啊，伊讲恁兄弟姊妹啊，咱伫教会内面干那钱啊着三股啊，连种的代志恁敢无法通来分辨，无法通来判断嘛？伊讲你敢毋知影，将来恁要审判天使 ，OK？ 所以将来信徒要审判天使，所以咱若要审判天使，咱的比天使较低还是较贵啊？会较贵啊！所以伫圣经所讲，咱比天使微小一点啊，是因为咱也个做，咱是人，但是当咱信主了后，上帝主耶稣要为咱备办的，是咱袂想象袂到。咱后摆要甲主耶稣三合作王，伫你归伊所创造的一切，包括天使伫内面。啊，有好无？啊，你想看咩啊？将来啊，你啊，比天使更较贵啊！哈哈，啊，你我嘅事啊，这是上帝互咱的这个恩典啊，互咱的这个恩典啊。然后这个四个画面啊，有四个面啊，这个亲像什么啊？牛啊，这个亲像啊，一只牛，一只一只老虎啊，还是讲狮啊、牛、人甲白鹰啊，还是叫做鹰啊。啊，其实这四个图画啊，互咱会记得主耶稣基督啊。主耶稣基督啊，伊也是用这四个图画啊来代表伊啊。伊是狮啊，啊，干啊，因为伊是王啊。咱知影狮啊是伫亚述内面做王啊，所以讲到伊是君王啊。然后牛啊，牛是讲到什么？牛是真骨力的，会直做工啊。所以讲到主耶稣啊，伊有奴仆的身份啊，所以伊做人的时阵啊，伊是要服侍人的。然后伊有人的面啊，因为伊是干呐，正做人啊。然后伊是什么呀？鹰啊，鹰啊是代表伊的神性啊。所以这四个啊，也是有法通互咱想到，原来是主耶稣基督啊，主耶稣。所以伊看到这侪天使啊，侪物件伫这个宝座的边头啊，因就干呐，伫遐这四个画面啊，就按遐来阿罗上帝啊，伊怎阿罗上帝啊？伊讲，阮的主，阮的上帝，你是配得荣耀、尊贵。权柄啊，因为你创造了万物，并且万物拢是因为你的旨意受创造而有的啊。所以当这四个画面啊，伊按下讲圣在，主上帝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上帝啊。所有的这场落啊，因就按下符合，按下来拜啊，唔然来拜啊，因将因的什么冠冕啊，将因的冠冕啊。就按遐来奉献给上帝，奉献给上帝。所以这幅图画，咱看到伫天顶啊，迄款敬拜的角色啊，所以伫遐来敬拜咱的上帝。将来啊，咱伫天顶啊，咱也是要来敬拜咱的上帝。所以咱现主是伫世上啊，上帝假使咱要怎样敬拜伊？我毋知影你对敬拜学习偌济啊？有时阵实在是无容易敬拜咱的上帝啊！有时阵要讲话啊，要阿罗上帝啊，咱袂晓要怎样讲啊？咱袂晓要怎样讲啊？昨晚咧读圣经的时阵就讲到第4篇、22篇啊，就讲到阿罗干啊，阿罗是上帝啊，是上帝啊，将这款阿罗的话刻伫咱内面互咱有法通干
会晓要怎啊来阿罗上帝啊。哦，所以这个阿罗啊是咱应该着干呐学习的啊。啊，咱应该着学习要怎啊来敬拜咱的上帝，因为将来啊，咱要伫主的面头前，按遐来敬拜伊啊，啊，按遐来敬拜伊。所以啊，伫诗篇22篇啊，第5节讲啊，伊讲我伫大会中啊，大会的中间，阿罗你的话啊，是对你而来啊。所以大家到这，我讲，哎呀，哦，原来阿罗做的话是对上帝下来啊。所以有时阵咱袂晓要怎阿罗，但是上帝要接到圣灵啊，加是咱阿罗。咱现做是啊，因为这个疫情啊，咱无法当伫来到教会来敬拜啊。我发现一项啊，我毋知影你怎啊。我发现一项来教会敬拜啊，我较有法通专心啊。伫厝内啊敬拜啊，无法通专心啊。有时阵讲啊，咱无要按样来敬拜啊，坐咧啊，按什么 YouTube 咧啊，来参加敬拜啊。啊，但是有时阵敬拜也佫会看东看西，创东创西。啊，看要啉水就去摕一杯水啊！啊，有的人嫌在搁伫遐咧食啊，了坐的时阵啊，坐啊清清在在，也无人看到。所以我家己感觉讲，哇，敢若我咧敬拜，咱无法通专心啊，无法通专心啊！啊，我毋知你有款的想经历无？啊，所以要怎啊学习，要怎啊来敬拜主啊？啊，所以这个是啊，着直直学习的啊，因为我相信啊，这个疫情啊。啊，至少半年来啊，咱也佫无法通来教会敬拜咧。咱原来也佫是着伫教会着，啊，伫家己家庭着啊，所以咱着家己要怎样呢？保守咱，求主保守咱的心啊，啊，毋通冲东冲西啊，啊，就是要怎样敬拜，按遐来敬拜。将来咱伫天堂也是要敬拜，所以感谢主啊，约翰啊，啊，互人看到伫天堂啊。这个宝座石内面啊，咱的上帝啊，然后有死的画面啊，有历史的场路啊，然后有天使千千万万的天使搁伫遐来学路啊，所以我读到这的时阵，我就讲，哎呀，我第时有法通徛到遐去看啊，徛到遐，你经历到的时阵啊，就无啥啥啊，经历到无啥啥啊，伫美国啊。嗰度有时阵啊会看因的叫做 football 啊，因的橄榄球啊，因的橄榄球啊，橄榄球啊，你若咧看按 TV 咧看啊，有时阵真剧烈啊。但是我的朋友啊，常常讲啊，伊讲你安样看袂剧烈啊，你着去到现场去看才剧烈啊，因为伊的场真大，我当坐7万到8万人啊，7万人8万人啊，伊讲你到遐的时阵啊。啊！你才会感觉到讲，逐个人咧发的时阵咧，向的时阵，迄款的物件什么？但是我无机会通去看，因为我徛的所在啊，无一个橄榄球啊，无一个球，但是迄个球场无啥啥啊，无啥啥，所以咱到底是怎啊哩啊？咱将来徛到天堂啊，迄个物件无啥啥，求主帮助咱啊，啊，避免咱的心将来有法通。搞下去啊！